活气息，更好吃，对不对？那更好吃才有回头客，是不是老板们？所以说我家回头客做了多少呢？我家回头客做到了55%到60%之间的，老板们，咱们老客占比例做到了55%到60%之间，是因为我们口感口味做的比较好。我们口感口味做的好的话，自有老顾客回头的，是不是老板？是不是？对，咱们这个每一份餐的话呢，咱们在锅里边炒的时候，一勺饭一勺粉，按照标准去做啊，老板们一定要按照标准去做的。无论炒面、炒河粉、方便面，你不要感觉我炒面的我多来一点粉，然后我炒饭的时候我多给它加一点饭吧，那不可能啊，那不可能的。我们家都是按照标准来的，我们家都是按照标准来的。那为什么我们家没有请专业师傅？就在这儿了。因为专业师傅的话呢，他每个月要给他开很多米，而且还要顾虑他的心情，要顾虑他的情绪。他心情好的时候呢，他这个他这个炒的挺好吃的。他今天心情不好，他给你多点盐少点盐。那我今天心情差，我给你少点饭多点饭的，是不是？那口味上都没办法做到稳定。但在咱们放阿喜的话呢，就不存在这个问题，知道吗？因为咱们这个炒累了就换下一个，下个炒累了再换一个就可以了。每个人都会炒的，又不是他一个人会炒，是不是？那所以说我们炒的时候都是按照标准来的，而且咱们店里边都是00后的小哥哥小姐姐们，00后的小哥哥小姐姐们没来店里之前的话呢，什么都不会的，来到店里以后呢，3-5天把流程学会了。每个人炒的时候就是一勺饭一勺粉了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呢，咱们家不需要专业厨师，不需要专业大厨的，门槛比较低啊，门槛比较低，每个人都可以上手啊，每个人都可以的。如果的话呢，你们有对这个炒饭比较有意向，可以点关注啊，可以点关注的。然后呢，咱们这个炒的时候，有的老板会说你们家有多少单子啊？你们这个炒的时候炒这么快，有人吃吗？我就感觉你们出餐太快了，我不敢吃，我怕你们没有炒熟。那我给你们去讲一讲，咱们有没有熟？咱们有没有熟，好不好？那么我们这个，因为刚刚有说过，咱们米饭是热米饭，是不是？咱们米饭是蒸熟了的，这个你们放心，是不是？那配菜一类的呢？那是不是有的老板说，那你们肉呢？那你们素菜呢？对不对？有没有这个想法？其实我们家的配菜，我给你们讲一下，半熟。向往老板你来了，半熟，是的，是的。咱们这个配菜加饭的话呢是750克，我这个菜的话呢是早上有一个采购6点多呢来到店里以后，我们该切的切一切，该炸的炸一炸，该断生的断生了，该备注的该备的餐我们都备好了。所以说我们家没有半生的啊，老板没有半生的，米饭是现蒸现炒的，食材的话呢是现加工出来的，所以说我们家的食材都是熟的。在炒的时候呢，咱们这个提前啊备好的餐需要多少拿出来多少就可以了，需要多少拿出来多少就行了。所以说咱们家没有生的啊，老板们，什么半熟、半生不熟吗？老板，向往老板吃饭了没有？咱们直播间的各位老板们吃饭了没有？咱们没有吃饭的话，可以去搜一搜咱们放阿喜的啊，可以去搜一搜咱们放阿喜的。咱们现在是晚上的9点40分了，晚上的9点40分，你看我这个米饭是不是热的？我这个米饭挖出来的时候是不是特别松散？这个炒的时候是不是不用炒太久？然后的话呢，一勺炒饭粉在里边一加，是不是都炒好了？开心就好，老板，欢迎老板，欢迎咱们用户931老板，欢迎咱们点。来到直播间的各位老板，来到直播间的各位老板，来去点关注啊，点关注啊，点关注，私信一下主播。对，咱们开心过好每一天，老板去回主播，在何方老板，还有蛇年巴士老板，咱们家园老板，张伟江老板，还有咱们这个叶子老板啊，一帆风顺老板，来去回主播，去后面回主播，下播以后跟你分享一个咱们自己的一个资料啊，老板们。想让主播跟你们分享咱们自己的一个资料的老板去回主播就可以了。老板，你这个火焰是什么那个 AI 做的吗？对，是的，我们家的都是 AI 的，我们人都是 AI 的，你知道吧？我们人都是假的，老板，我们人都是假的。上来，你现在是不是 AI 都上瘾了呀？一天到晚的，你是不是 AI 都上瘾了呀？我家火是 AI 的。欢迎来到直播间啊！欢迎来到咱们直播间。我们家人都是 AI 的，你都没看到吗？我们站的都是机器人，我们站的都是 AI 的人。我们炒饭的，我们站到对面的，我们都是 AI。我们说话的人也都是 AI。这话说的，
哎呀，来了来。